台湾老年人5年内可能全破产，退休金安全警报。各位亲爱的朋友们，最近大家过得还好吗？今天我要跟大家聊一个非常沉重，而且可能让所有台湾老年人听了之后都会感到脊背发凉的话题，那就是根据我们长期观察台湾的经济、房市、金融以及社会趋势，我必须很严肃地告诉大家一个残酷的真相：台湾的老年人，特别是我们这些退休族，在未来5年内很可能面临全面破产的巨大风险。这绝对不是危言耸听，这是一个非常严峻的退休金安全警报。是不是听起来很夸张？是不是觉得有点不可思议？但当你听完我接下来的分析，你会发现这场危机比你想象的还要真实，还要迫在眉睫。今天我们就来好好的揭露这场潜在的完美风暴，并且带大家深入分析这6大危险因子，让大家真切的感受到为什么现在不采取行动，你的退休金真的会岌岌可危，甚至可能导致你的晚年全盘皆输。首先，我们必须正视第一个巨大的威胁，那就是房市泡沫危机。大家想想看，这几年台湾的房价涨到一个多么不合理的境界，从市中心到蛋白区，从预售屋到中古屋，房价就像搭了云霄飞车一样一路飙升。很多人都觉得自己很有钱，房子价值连城，但问题是，当房价高企而流动性却越来越低的时候，你的房子再怎么值钱，也只是纸上富贵。你急需用钱的时候，房子却卖不掉，或者只能大打折扣才能脱手。我常常听到身边的朋友抱怨，邻居的房子挂牌半年都卖不掉，或者最后赔钱才脱手。这种有形无视的现象正在全台湾各地上演。一旦房市反转，你的房子不只会缩水，更可能变成一个巨大的负担，因为你还是要缴地价税、房屋税、管理费，甚至可能还有房贷。这些每个月的固定开销，在你没有现金流的情况下，是不是就会把你压得喘不过气？你的退休金就这样被这些不动产的固定成本给一点一滴的消耗掉。你以为你拥有一座金山，结果却发现这座金山被封印住了，根本挖不出金子来。这绝对不是小问题，这是退休族最大的幻觉和负担。再来，第二个隐形杀手就是利息吞噬存款的双重夹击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现在银行的存款利率有多低？特别是2025年美联储降息之后，台湾的银行也纷纷跟进。我们的定存利率几乎已经是鸡肋般的存在。你辛苦存了一辈子的钱，期待靠利息收入来贴补家用，结果呢，每个月收到的利息可能连一顿饭钱都买不到。这就像你把钱放在水龙头下，结果水管却是破的，钱一直在悄悄的流失。更可怕的是，通膨这个隐形怪兽正在悄悄的吞噬你的退休金。通膨率如果高于你的存款利率，那你的钱就是越存越少，你的实际购买力正在不断的被稀释。你今天能买2颗便当的钱，5年后可能只能买1颗了。这种温水煮青蛙式的吞噬，往往更让人难以察觉，也更难以防范。你的存款虽然没被抢走，但却被稀释了，这不就是你的退休金被利息吞噬了吗？第三个潜在的陷阱就是以房养老这个看似美好，实则暗藏玄机的方案。很多人看到房子涨价就会考虑把房子拿去以房养老，
想说可以换取每个月稳定的现金流，解决现金流不足的问题，但我要很残酷的告诉你，这只是看似美好。以房养老的本质其实是一种逆向抵押，你把房子抵押给银行，银行再分期给你钱，这其中隐藏住许多陷阱。首先，你的房子最终会变成银行的。其次，如果房价下跌，或者你活得比预期更久，银行给你的钱可能不够你用，甚至可能面临被银行要求补足担保品的风险。再来，合约条款可能非常复杂，如果没有仔细审阅，你可能会吃大亏。最后，如果你的房子位于流动性低的区域，银行在评估以房养老的额度时也会相对保守，你可能拿不到你预期那么多的钱。所以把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以房养老上是非常危险的，它很可能让你辛苦一辈子的房子最终变成一场空。第四个让人头痛的问题就是子女经济依赖。我们这一辈的父母对子女的爱是无私的，甚至愿意牺牲自己的晚年来成全子女。但大家有没有发现，现在的年轻人面对高房价、低薪资，生活压力非常大，很多人都成了啃老族，或者根本无法自立。他们可能因为买房需要头期款而向你伸手，可能因为创业失败需要你救援，甚至可能连自己的生活开销都需要你的资助。你把自己的退休金拿去资助子女，虽然一时解决了他们的问题，但却可能制造了你自己的养老危机。想想看，如果你的退休金有限，你把钱给了子女，如果他们没有妥善运用，或者他们未来遇到更大的困难，你还有能力再去帮助他们吗？这就像是你把自己的救生圈拿给别人，结果自己却溺水了，这值得吗？这种子女经济依赖正在无形中增加我们退休族的财务压力，让我们的退休金像无底洞一样快速的被消耗掉。第五个最无法预测却又最致命的风险就是健康与医疗费用。各位亲爱的朋友，人老了，身体难免会出状况，这是我们无法避免的现实。随着年纪增长，慢性病的风险会增加，大大小小的手术、复健、长期照护，甚至是一些自费的昂贵药物，这些费用加起来真的会是一笔天文数字。很多人年轻的时候觉得自己身体好，不需要买保险，或者只买了最基本的医疗险，结果到了退休后才发现，健保虽然好，但许多自费项目却是惊人的昂贵。如果你没有提前规划好医疗保障，没有足够的医疗储备金，那一旦生了重病，你的退休金是不是就会像雪崩一样快速的被医疗费用吞噬掉？这绝对是我们必须严肃面对，而且要提早规划的无底洞。5年内一场重病就足以让你多年的积蓄资金枯竭。最后，第6个我们必须关注的政策风险，大家有没有注意到，现在的政府为了应对少子化、高龄化社会以及劳保基金的财务危机，不断的在讨论劳保年金改革。未来几年，劳保年金可能面临缩水、延后领取的风险，甚至更糟的状况。而军公教年金也已经历经改革，未来是否还会有进一步的调整，也充满了不确定性。这些政府政策的变化都将直接影响到我们退休族的固定收入。如果你的退休金主要来源是政府年金，那一旦政策调整，你的退休收入就会大大减少，这不就是你的退休金被政策吞噬了吗？这6大危机：房市泡沫、利息吞噬、
以防养老陷阱、子女经济依赖、健康医疗费用、政策风险，它们不是单独发生，而是环环相扣，互相影响，共同形成一个巨大的完美风暴。这场风暴正在一步步地吞噬我们台湾老年人的退休金，让我们的晚年生活可能在5年内就陷入全面破产的困境。这里我必须分享一个让人痛心的真实案例，是我们的长期观众来自新竹的陈阿公。陈阿公今年76岁，和太太两人靠住劳保年金和一间在科学园区附近的公寓过日子。这间公寓是他们年轻时买的，在2024年时，因为科学园区话题，房价涨到高峰。陈阿公心里很高兴，觉得自己老了，有保障了。但他们的大儿子因为失业，家里有2个小孩要养，经济压力大，常常向陈阿公伸手要钱。陈阿公心疼儿子，每个月都从劳保年金里拨出一笔钱资助儿子。在2025年，陈阿公因为中风住院，虽然有健保，但后续的复健、长期照护费用以及一些自费药品，总共花了将近150万。这笔钱几乎花光了他所有的存款。他想说，我还有房的，要不然把房子卖掉吧。结果因为科学园区话题退烧，加上附近建案供给量过大，房市买气急冻，他的公寓挂牌半年都卖不掉。房仲告诉他，如果真的要卖，至少要降价200万才有可能。陈阿公每个月还要缴管理费，虽然没有房贷，但现金流严重不足。他打电话给我时，语气充满了绝望。我以前都觉得自己有房子，有退休金，应该没问题，没想到现在却变成这个样子，存款没了，房子卖不掉，儿子又没能力帮我现在每天都在烦恼，我的太太以后谁来照顾？我真的好后悔当初没有为这些危机做好准备，现在感觉我的晚年真的要全破产了。陈阿公的血泪教训是不是狠狠地敲醒了我们？当多重危机叠加，台湾老年人真的可能在5年内就陷入全面破产的境地。陈阿公的案例是不是活生生地呈现了房市泡沫、子女经济依赖、健康医疗费用等多重危机叠加的巨大冲击？他不是不努力，只是在不知不觉中被这些潜在的风险给包围了。他的退休生活原本可以安稳度过，却因为没有提早察觉这些危机，最终导致自己陷入了巨大的困境。这绝对不是个案，这很可能是许多台湾老年人正在面临或者即将面临的困境。那么面对这场台湾老年人可能在5年内全面破产的巨大风险，我们到底该怎么办？如何才能为自己的退休金安全筑起一道坚固的防线呢？首先，我必须大声疾呼，请你立即重新审视你的财务规划，并且重新配置你的资产，不要再把所有的鸡蛋都放在单一的资产上，更不要只靠银行存款过日子。你要学习多元化资产配置，将你的退休金配置在不同的资产类别，比如一部分配置在稳健的投资级债券或短期国库券，一部分配置在台湾的绩优股，但要选择那些基本面稳健、有配息能力的企业。另外一部分更要考虑配置在一些具有抗通膨特性的资产上，例如黄金或部分实体资产，保护你的购买力不被稀释。再来，我们要特别重视现金流的稳定性和降低固定开销。在这种多重危机叠加的时期，稳定的现金流比账面上的资产价值更重要。
所以我们必须确保自己有足够的应急基金，这笔钱建议至少是6个月到1年的生活开销，而且要放在流动性高、可以随时取用的账户里。对于房贷负担较重的退休族，如果条件允许，可以考虑提前还款一部分房贷，或者将房贷转为利率较低的房贷类型，减轻每个月的支出压力。同时也要养成预算管理的好习惯，清楚掌握自己的收支状况，避免不必要的开销。此外，我们也要提早做好全面的保险规划，特别是医疗险、意外险和长期照护险。趁住身体还健康的时候，赶快去审视你的保单，看看是否有足够的保障。如果没有，赶快去补足，因为一次意外或一场重病都可能让你辛苦存下的退休金化为乌有。千万不要心存侥幸，以为自己不会那么倒霉。还有关于子女经济依赖的问题，我们必须学会爱子女，但也要爱自己。请你务必和子女进行坦诚且务实的协商，清楚地表达你的退休规划和财务底线，让他们了解你的能力范围，并且鼓励他们培养独立自主的能力。这不是冷血，这是负责任，对自己负责，也是对子女负责。最后，我想再次强调，台湾老年人5年内可能全面破产，退休金安全警报，这绝对不是危言耸听，它是对台湾老年人可能面临财务完美风暴的严肃警告。我们必须保持高度警觉，不能再保持住盲目的乐观态度。从现在开始就立即采取行动，重新审视你的退休规划，分散投资，确保现金流，做好保险规划，并且与子女坦诚沟通。记住，在这个变幻莫测的年代，有准备才能安稳。你的退休金是你辛苦一辈子的血汗钱，绝不能让它被这场看不见的完美风暴给吞噬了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都能有所收获，下期见。